今来故往，传思南西厢心扉魂梦，思壮壮娘儿庇护，定孝思万王公，亦有则家喻从政，家前去赞扬一番，一来求菩萨保佑我功名成就，二来拜会方丈请教指点。童儿，快随我进寺去吧。阿弥陀佛，小僧发错之也。师父今早不在，交代我倘有香客到来，与我在此接待，在此接待。先生，啥地方来？请到寺内坐坐，吃杯清茶。既是尊师不在，不必赐茶，烦劳小师父引领，赞扬佛殿。请，请。
相法相，庄严慈悲，人见人人于此，那就天下太平，吉祥万年呐！先生，到宝塔廊去看看。不必上去，只在下面走走。姐姐，佛殿上有人，我们回去吧。师父，你曾看见观音现身吗？啥？贫僧在此出家多年，从来没见过观音菩萨现身。刚才前面走的观音，后面跟的不是龙女吗？先生，你认错了。那前面走的是翠香阁府中的莺莺小姐。后面跟随的是紫皮红娘。天下竟有如此之女，岂非天子过失乎？休说她那模样，
就是这上小轿儿，就值100两黄金。先生，一个上小轿，或者100两黄金，那么五个上大轿，或者1000两了。你好不自取矣。先生，那小家凑着十几套个三军，你哪个会得晓得一日小轿呢？你们曲家人哪知道其中之奥妙？你看这青檀上不是吗？哦哟，到底是读书人聪明，故事一上接引大一点，一上小一点，至于三寸三分。不是君王面，是心参军家不仁。小生便不去应试别了。小师傅始终苦于空闲房屋，不想起见半见，早晚好温习经书。哎，放金马一里风上。先生，空房嘛，谁有？苦小生不敢阻止，哎，但是我回来，你可去找他说别事。哦，如此，小生明日再来。好，望小师傅在正师面前极力赞助为心。当然当然，你可放心，我一定帮忙。小娘儿可是莺莺小姐身边的侍女，便是你要分来作甚？啊，我有一句话要说，你日话情绪不可乱说乱讲。上树枝，不灭狼。原来是官家之子，是金良。
先生了，可三年来没那个声音不一样。小生不曾娶妻，到小娘走之长。敢问小姐常出来走走吗？哎，小姐出来吗？大哥，怎么出来吗？你哪个你？我是。吃了
非是殷小姐身旁的侍女吗？我说便是，你要问来做甚？尚书知多年郎，原来也是淮门之子，今朝明公居洛阳，孩子三岁真年少，怎有这气质样？谁有你去问他？我才没有去问他嘞，还说想起他常去来么？我说出来嘛，那个怎么出来嘛？你那个他是高小娘做局长，若是见一面后他门对西厢好月明，昨日八厅的莺莺小姐竟也在后花园中烧香，小生就在后花园台户色板墙就便立下，听她煮高些什么？古来好事难成。
问君子意，吾岂歌一句，看他如何。月色融融夜，花影几滴春，日后林好破，不见月中人。室内众人听好，我们大王双飞府已带领五千人马，已将寺院团团围住，要娶崔相国子女崔莹莹为压寨夫人，速将莹莹送出寺外，如有反抗者要烧尽寺院，杀尽牲畜，一个不留，不得有误。老夫人，老夫人，禀报老夫人，大事不好了，咱们省府府大领五千人马已将本日得得畏惧，声称要莹莹小姐为压寨夫人，日若不允，要将本日召回，还要杀尽牲畜，一个不留，居无日好。孟夫人相个吉他一家几乎怎么办，虎从天上来，真正击杀人也，我儿啦，虎子到了。什么虎事？方才法本长老来报，圣妃府带领五千人马围住了塞门，说道要抢你去做压寨夫人。听那一夜心动无声。
需要爱心，我生心去分。叫贫僧有无吩咐？长老，事到如今，别无他法，只得如此了。请你可在寺中两廊下人说，不管圣人俗人，咱能推得十病者，愿将小姐许以为妻。就不失信，就不失信也。夫人既有此言，待贫僧怕谁告教。两廊众人听着，如有人列退杂兵者，夫人有言，愿将小姐许配为妻。我有退兵之策，我有退兵之策。拜见老夫人。请张先生将计安去。老夫人，我此计必成。但愿这秀才能退得这病就好。方才与法本长老说过，若能退得这病者，愿将盈盈小姐许配为妻。此话当真？言出于山，驷马难追。既然如此，老夫人休要惊吓了。长老，我有患病之计，拖延时日，请长老向这人喊话，就是小姐因负伤在身，不能成亲，但等三日之后功德圆满，去了小佛换上新衣，定到真前成亲。好在我有一孤女，人称白马将军，现痛病真受普关。小生只要绣书一封，他必速来救我。此去相见不远，不知无人敢去。重伤之下必有用处，我始终有一徒弟教书为名，并且挚爱师生，无力告将，此人可取？请长老，老夫人宽心。只要此信送到蒲关，杜将军必定起兵速来解围，平息此灾祸。敬请等次佳音，多谢长老张先生。啊，二郎红娘，愧有张先生之计，但愿能将此灾祸平息。谢天谢地，真故要多谢张先生。Thank you.
这情哟。今夜这场大功就在你这金辉玉振舍不断问阴阳交会冰玄之上。
用不不是理。妹子，听听可。我知道是木香，是什么香啊？家园里。人生想必是他来了，将我定情改调其次，另弹一曲《宫秋花》。是。
要紧，红娘，
人已睡了，我们快去吧。家藏阴符，谁莫后续赴海棠。这几日西间隐隐神思恍惚，精神不佳，药之体态比旧日不同，莫不住下去死来，待我唤红娘出来问个明白。红娘哪里来哩？你半日为何这时才来？老夫人已叫我，红娘就那就来的。见了我还不跪下？好端端的为何要跪呀？还不跪下？酒鬼，我且问你，你每日引小姐到后花园烧香，你做下好事去来，还不对我从实供实？我不知道啊，不知有什好事，还不说，我打你。金主手，虽许你不行乱走，一样的恶语一
人呐、啊，此时非干长生小姐红娘之事，都是老夫人。嗯，这过也，这贱人如何扯到我身上来？老夫人，你且坐了，待红娘告禀。快说，老夫人岂不闻圣人云？死因乃人之根本，生而无心，不知其苦也。只有个道理吗？嗯，当初并未铺就自己，老夫人情绪推得则病者，愿将小姐妻子，哎，个张子体爱之有哎，有的，此乃退病自己。长生妃母小姐颜色，岂肯见推病之策？今日病退身安，老夫人回出前言，既不曾轻视，只喝朝之以敬步，令上身塞辞而去呀。不后留情数怨，是怨女匡夫，早晚过下亏死。今朝个张子体，敢不挂老夫人吗？又挂啥人呢？我叫他们兄妹相称，哪个叫他们做去这等事来？哎呀，老夫人呐、啊，张生小姐做夫妻，愿是老夫人免恕，小姐心愿的，千不人做真的。若到官府，老夫人也有自家不言自罪，忘恩负义自嫌呐。红娘不敢多言，望老夫人恕其小过，承其大事。那张生有甚好处，把女孩儿配与他？老夫人，且听我说那张生有聪明俊秀，我小姐有玲珑剔透，一股子是女班头，一股子文章回首，金金月酒，金金月酒，相思送两意相投，一心定于日久，修今日春风流，别样青春把春光也老。一些事也无忧，当初叛贼讨寇，请来仆官不忧，张杰元起死回生，老夫人你翻眼变口，你名门发月，名门发月，家生求人来一往来去怪路愁，休何必苦追求，常言道你的满流，鸟儿不休、哦、这件人倒也许的是，我自不和养下这不孝子女，但进官司恐玷污我相国家身，俺家无犯法之乱，再婚子女，哎，罢了罢了，与我换那不孝的贱人去来。是。
娘的面前余生受屈，有一句讲一句，也就是了。见人有面前不敢强抬头，母亲好过不去闺门子女哟。母亲，红娘与我换那琴手出来。啊，那个什么琴手啊？掌声。不去。为何不去？有道是掌声沟通红娘，不去。还不快去，待红娘就去。张先生有请。张先生，恭喜恭喜，莫非你老夫人把我打得折损就是，多亏我把你推病之事一一说起，老夫人也许下你与小姐的婚事了。多谢红娘姐成就，我战功赐予陛下就不枉你，只是惶恐怎能去见老夫人。就加以方便听老谢过去吧。老夫人拜也。掌声。我何等样待你，你竟做去这等事来。小生知罪了。知罪了吗？也就罢了。爸爸，今日把女儿再许与你，不过我家三代无不依女婿，你明日上京应试，求得一官半职，回来见我，再行成亲。逊于遵命。长亭送别，含泪眼，一步一回别离难。长天不负暖儿知，身着贡袍，手攀仙桂，进库状元，少年俊瑞。Thank you.
铺就是，左右退下。红娘，你去看看外面什么人在此大声叙话。是。红娘子，赵姐夫，你回来了，恭喜恭喜！红娘子，请禀告老夫人知道。是。老夫人，老夫人，张先生出了关了，在外面等着你。红娘，请进相见。是。张先生，老夫人有就是蒙张先生请伯马将军见丑位，以报此恩，老身将小女许与你成婚，不料你考取功名，一旦从姓王就断绝再娶，竟落罪在为尚书府中为婿，吾卿今朝表去，死后废。将军来了，沈兄再次光临玉帝，有失原因。恭喜先帝考取功名，官拜副尹，玉兄他被废礼前来拜贺道喜。玉帝托来人兄洪福尔等家的今日归来，不料老夫人提心憎恨诽谤之言，又将小弟改嫁憎恨，望仁兄与玉帝做主。请接过老夫人免礼，杜将军
请请坐。啊，老夫人，君贼也是有推兵之功，儿子是尚书之子，况且又在何祖父身府营，老夫人曾有言在先，三代不遭白衣女婿。今日老夫人返回寝室，与你何在？先父在这已将小女许配舍子憎恨了，突然遭此变故，蒙张先生请杜将军杀退这兵，老身不负初言，以成其事。至今憎恨来是此事，因此要回其亲。老夫人岂口听信诽谤之言，有伤相父风化。憎恨与小姐乃是故旧之情，岂能配为夫妻？这是应不得的呀！恰待憎恨来当将军面前叙故明白。西去的匆匆，惊住了东郎叫看。今朝是接着两人娘娘叫我来认亲。哈哈，可掌声回来，那好白。哎呀，心里高兴，这对亲，一到娘娘屋里，待我惊奇别了。八姐娘娘，请问。各位大人，那还称呼啊？这是镇守浦关的杜将军大人。那么，这一位正姓，这是幸福营张大人。张大人到此又无规格，你便是憎恨来此何干？哎，这都是我娘娘屋里。小姐是我老婆，今朝叫我来认亲，要你问点啥，能不能你来管？老夫人，这就是憎恨么？憎恨！你不仁不义，诓骗人情，造谣！没，老大人，我姑父在世时，许下表妹与我。晦气！今日倒是我是诓骗人气，真是岂有此理！憎恨！你与崔小姐乃是故旧之情，履历有明条，岂能配得夫妻？怎有押送官府，明日问罪！哎呀，大人不必愤怒，小人今日太轻便了。真是叫回去，那还去见你呢？老婆空枕不倒休，哎呀，来也今朝一面休呀，冤枉啊，臭美的！啊，杜贤、杜将军、局长亲事了无差异，红娘请小姐去来，谢谢皇恩。后拜见杜将军。是，小姐有请。
陈家傲。